八一办事处。哎，给我们老板看一下，现在就给我们不让我吃小蛋糕的老板看一下。哎，嗯，老板不在吧？在我方圆5公里之内，他都不在。我放心大胆吃，没事先吃。嗯，这个榴莲就是太上头了。嗯，嗯，嗯，哇！哦，我想一下，我上一次吃榴莲是什么时候？几天前。啊？你上一次也是因为给工作人员买了下午茶，自己顺了一个小蛋糕。没有，那个是最后我那个是草莓的，我没吃到榴莲，而且我就吃了两个。吃了，几天前的蛋糕。一周吃了两次蛋糕了，已经。是吗？这个剪掉。我上次吃真的是吃到榴莲是什么时候？是在营里决赛的时候，然后和刘宇还有林墨，他带了一整个，然后我们三个人把它切开分开吃掉了，他吧。当给工作人员买蛋糕的薛薛听到姐姐们因为减肥不敢吃时，哎，姐姐们，那个这个是淡奶油，每天就是大概几百卡的能量，然后这么一块也就几十克淡奶油，然后加榴莲，总共这么一块也就300多卡，你可以吃3-4块了，没关系。是吧？发冷发臭，榴莲的热量很高的。对，榴莲是热带水果，水果王，但是它的维 C 啊，就是它那些维生素含量也很高，偶尔吃一次就身体还是蛮好的。它做的只是淡奶油和榴莲里面的味道，它其实不另外加很多，其实这个就没有那么腻，就只是它榴莲和淡奶油的原味，没有加很多糖。你是看着他做的是吧？就我备注了，也许是吧。